接下来呢，进一步拆出驱动板解修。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今天来修一个高端电源，故障描述呢是没有输出，看一下标注，输入是100到240伏交流，输出34伏直流，最大10.3。接着先把螺丝拿掉，看一下内部什么样的情况再上电。外壳上就是一个风扇，看样子呢好像不是炸机的啊。输入的保险还是原装的。简单看一下机器的结构，电从这个座子输入，然后呢从这边输出。这边呢是 PFC 电路，这个就是 PFC 驱动板。PFC 芯片用的是 L4981， 大 BRT 这边就是主电了。驱动芯片用的是 UC3845。那接下来我们就上电检测一下，看是 PFC 电路问题还是主电电路问题。直接接入220伏电源，上电。测量输出，确实没有电压。测量 PFC 只有320啊 ，PFC 电路没有启动。再测量主电芯片的供电，没有电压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要先修复 PFC， 可能 PFC 启动之后呢，主电才能启动。进一步跑线呢，发现驱动板上去第4角是 PFC 芯片的供电。测量一下 PFC 芯片电压，这个不正常啊，大家看只有 4.5 伏还在抖动。断电，放掉直流高压。接着呢，检查它外围的滤波电容，就是藏在散热片旁边的这颗。可靠放电之后，用离子电桥再入实测一下，标称100微法，实测歼95，低值 0.18， 没问题。接着呢，开路检测了它对立的稳压矩管，也没有问题。旁边呢就是它的启动电阻，开路测量，两个都是30K 的，没问题，实测 29.4K。接下来呢，进一步拆出驱动板检修。进一步排查驱动板各元件呢，没发现明显异常啊。接下来我们直接使出绝招，上个低压直流来测试这个芯片。好，当我们上电呢，发现零电流啊，这个不正常，并且呢，除了供电引脚，我们测量芯片的其他引脚呢，电压基本都为0，这个不正常。那确定这个芯片应该是挂了。取下怀疑损坏的芯片，装上一颗新的。焊好芯片，把驱动板装入主板。后边呢又跑了一下线路，这边的3845的供电呢是由 PFC 线圈的一个辅电绕组，就是这个啊提供的电源。所以说这个 PFC 电路呢必须先启动，主电才有输出。再次接入电源，大家手机拿稳，直接上电。再次来测量 PFC 芯片供电电压 ，OK， 漂亮，现在 13.8 伏，非常稳定。再测量 PFC 电压，已经升起了啊，现在377，没问题了。那这下主电应该是工作了，测量输出，漂亮，34伏啊，相当稳定。好了，至此呢，我们这个不通电的故障就算是完美解决。那最终呢，就是我们的 PFC 芯片4981自身的损坏，导致整个电源不启动啊。好了，这位粉丝要是看了我们左野小黄车的理论视频呢，相信这个故障他自己就能搞定了。原工艺固定的硅胶呢，我们需要打回。好了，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最后来跟大家分享一个维修中的小插曲啊，大家看这3个呢也是4981的新的芯片，这边的引脚都是解过的。为什么解过的呢？因为这个芯片到货之后呢，经过我的测试啊，是水货芯片，用不住的。找商家退款呢，他怕我坑他啊，让我把引脚解了再给退。这种怎么测试呢？一个是我们到货之后呢，对比测量每个引脚对立的值，3个呢要平衡，但是它这个不平衡啊，3个各有千秋。而且呢，还进一步家电的测试。家电测试呢，比如它一个是5毫安，一个20毫安，一个呢是10毫安，这样子偏差太大啊。这种要是盲目的装机测试呢，轻则也不能启动，重则呢可能会进一步炸机。当然，我有买另一家芯片来上电和测值印证啊，它确实是水货。当然，这个呢是我后边买的正品，也就是装机的这片是正常工作的。大家从开出的视频呢可以看到啊，这儿有个比印子的呢，就是原机的芯片。我们看，不知道是不是巧合啊，它这个正品芯片呢，这个品牌后边还有一个圆的丝印，大家看啊。而这个水货呢，它是没有这个丝印的，大家看是没有的，而且这个丝印比较淡啊。大家对比一下，这2个呢是正品啊，这些是水货。这个丝印有很大的区别。
好了，大家不确定芯片呢，也可以像这样子，一个是测对离组织，另外一个呢是家电来测试啊，基本可以判定好坏。